乡亲朋友好，欢迎收看《台湾新眼界》，我是平张伟平。咱讲中秋节特别到，咱们看到讲，因为送礼哦，还有疫情的关系，无法度亲身送到位，即阵就交互这个物流的这个业者来替你送。不过咱们看到讲哦，即阵吼拢总咧塞车啦吼，因为这个量伤过大。另外咧，咱嘛讲到这个物流业者吼，也是讲这个送货这个人员吼，真正有够辛苦。另外，咱嘛讲到疫情期间吼，这个期间吼，主管机关劳动部竟然讲哦，要甲放宽掉这个7休1的这个政策，另外，佮要缩短掉轮班的这个时间吼，有影，互这个吼送货员加班加袂停吼，但是薪水拢无增加。另外，咱嘛讲到疫情期间吼，上届吼有活力的吼，就是咱这个外送平台，因为咱讲吼，迄当阵疫情的这个时阵，咱吼要去买物件吼，拢会惊这个风险吼，所以透过外送平台替咱送吼，需求是增加。另外咧，咱嘛讲到这个平台业者是赚饱饱，但是外送员薪水拢总嘛无增加吼。有当时吼，这新的这个规定，遮扣遐扣啦吼。另外咱嘛讲到，佫有交通、治病这个风险等等。透过节目，咱做回来对话。现在要请节目顶3位来宾，第一位要请文化大学法律系教授曲俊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第二位要请全国外送产业工会筹备会发言人苏碧豪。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第三位咱要来邀请到吼，这个女性的这个外送员李佩蓉。主持人好，教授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是啦吼，有影咱讲真正这个外送平台啊，好也是物流业者，拢总是扮演着社会吼功能吼，袂当吼减少一部分吼，但是因真正介辛苦，伫咧疫情期间，伊嘛承受真济啦吼，尤其伫咧治病吼。有当时咱讲咱无要走出去外口食，但是伊扮演啦吼，甲咱物件送入来，但是因的这确诊的这风险嘛增加，另外咧，咱过去讲吼，因疫苗是爱先来做啦吼，另外咱嘛讲到这个交通的这部分，为着要抢单，尤其即阵这个平台遮扣遐扣啦吼，拢甲你扣了，因为着抢单吼，可能1点钟爱走4张单，才当符合着咱讲上佳工资吼，真正介辛苦。咱嘛整理的报道，先做来看。三级警戒期间，学生停课，袂少上班族住伫咧厝上班，就算休困嘛，住伫咧厝，有人食、啉、买物件，拢靠线顶平台专人送到厝服务。外送平台送货员无闲气气，一天在30到50的这接单量，这些外送平台的人员总共有88000多人。这些人假设全勤上班，接到350万张的这些外送单子。这外送平台业者订单数量增加，外送员送件数量嘛大大提升。为着要抢单，事故发生数字嘛称悬。根据台北市政府警察局统计，6月到7月3级警戒死亡人数，机车外送员死亡人数是1个人，受伤人数甚至有312个人。台湾职业安全健康连线认为，外送平台应该制定相关的安全措施，避免外送员伫咧提供送货服务过程当中发生交通的事故。譬如说，设定1个小时接单的限制，根据合理的跑单时间安排接单，奖金制度要合理，避免因为抢单或冲单量导致意外事故的发生。虽然3级降2级，民众使用网络外送平台习惯已经开始，外送平台业者钱赚饱饱，外送员送货安全，搁有劳动权益的提升甲重视，一项嘛袂当减。记者综合报道。是啊，有人真正咧笑讲吼，咱疫情期间吼，劳动吼这个增加拢伫咧外送员遮，但是因的劳权缩困去啦吼。先来邀请到吼这个教授甲咱说明一下，咱讲劳动部也好，平台业者吼，真正袂当下责任啦吼，你安怎看咧？确实啦吼，这个疫情的期间哦，这个外送员吼，因的工课真正是增加真济啦。但是即摆有一个真大的问题，就是讲。劳动部吼，一般的时阵，伊无真正去认定讲因是这个雇佣的关系。OK。无认定雇佣的关系是劳动部就认为讲这毋是我的应该管的所在。是。所以变做外送员的因的劳动管理吼，变做无人管的，无人管。
啊，这是真可惜啊。过来讲就是讲，因的这个一单的这个大概真低嘛。OK。啊，真低是因就必须就爱抢时间。因为我是南部人啊，我伫南部看桥倒摆情形，甲伫北部看桥倒摆情形哦，我感觉我北部的这个桥倒摆吼，真正作杀的啦吼。尤其这个外送员因为要抢时间，所以我就想着讲吼，以前我细汉的时候看着一部电影吼，就是郭俊雄演的迄个《再见阿龙》啊，伊驶迄猪仔车，要头家伫边啊吼，你若超过一台猪仔车，马上互你10块，马上互你10块安尼啦。啊，所以逼到这个外送员，因为着要抢较侪单，为着要赚较侪钱吼，伊就不必就一定爱安尼驶真紧啦。是。啊，其实吼，我感觉讲这是劳动部吼，应该爱积极爱介入，爱去干涉啊。就是讲，你袂当讲吼，敢若有劳动关系、有劳基法适用的劳工，较是我管的。你台湾所有的工作者吼，因的工作时间，这是拢是爱小可去控制啦。是。啊，无你劳基法内底控制遐济迄个工作时间控制，一部分的人拢怎啊无控制吼？啊，其实这是对台湾的外送员来讲，这是真正无合理的所在啦。有影吼，尤其这个疫情期间，咱看到因的这个劳权吼，颠倒咱爱特别来去重视啦。因为真正即阵听讲有这个全国17多万人吼来投入咱讲外送平台这个部分，尤其疫情的这个影响，咱讲吼，这个过去来做这旅游业的。领队也好啦，导游也好，甚至吼这个练身房，因为境界这关系，拢总袂当开，嘛拢总来投入到咱讲这个外送的这部分。过去3级的时阵，真正这个生意算袂歹啦吼。听讲上悬有偌济，咱先来请教辟号。3级的时阵，我听过上悬的数字，一个月可能有15万到18万。15万至18万。对。所以伊安尼一工啦吼，爱走几点钟？15到17点钟吧。15到17点钟，等于吼，干那剩休困的时间就是困啦吼。对，剩困的时间连休困都无。对，所以就是人讲吼，这个剩困的时间尔啦吼，休困真正吼，咱是甲这个要为着吼，这个抢生理啦吼，但是咱讲这个风险嘛真济。咱嘛讲到，因为过去这个事故就真济啊，但是因为这个疫情的这个关系，大家量大嘛要抢啦吼。你看到的这个现象是啥物咧？其实，阮外送员伫路林本来风险就比别人较悬，因为阮的时间比别人较久。像阮昨我才发生车祸尔，我停红灯的时阵，互我到后壁的车甲我弄起咧。OK。对啊，所以讲，阮的风险嘛，毋是讲阮一定是骑较紧还是安怎，但是阮的时间就比别人较长，拄到的情形就较侪。是，就较歹控制啊。但是吼，你嘛准备着这个吼，这个刀卡互咱吼，另外一页啦吼，咱家变过来一下吼。是，咱讲到吼，这个过去劳动部咧认定讲，哇，恁到底是咧冒头路，还是恁甲吼这个外送平台有偷鸡辛劳这个关系的时阵，过去吼这个真歹认定，但是要认定的时阵，就是用个案来去认定啦吼。这个部分你安怎看咧？就个案的时阵，就是等你出代志的时阵，看你是受伤还是死亡的时阵，劳动部才会甲你认定讲你是偷鸡辛劳，毋是无工课。是。对啊，但是你若平常时无出代志进前，劳动部是无甲你插的。劳动部是无要甲你引导的对吧？吼。所以咱等下当好好讨论这个法的这个部分吼。咱过来请教咱这个女性的这个代表吼，一般伫咧劳力啦吼，你家己观察10个内底吼，女性占偌济？10个人内底，女性差不多2个吧。2个啦吼，所以20%。20%啦吼，嘛算讲愈来愈侪人吼，女性想要投入，敢有安尼趋势？有，因为像有一寡，伊可能是爱顾囡仔的，还是讲伊可能本身伊是单亲，所以就是讲有一个较弹性的时间，就是讲我若是讲我要去接囡仔下课，还是讲随时有啥物情形的话，就是会当随时去处理。对，所以我感觉目前观察起来话，女性加入外送员这个行业的。有较济啦吼，但是咱头拄有讲到一个重点，迄当阵是咧3级境界吼，即阵已经降2级啊，即个薪水上还是讲接单上应该受影响吼。其实真正有，因为伊个时阵，迄个三级的时阵，因为大家拢可能惊出门，甲人有接触吧。是。对啊，因为即马变成迄个离家，因为但嘛足济拢足久无出门啊，嘛是讲有当时有一寡会当伫内底食的。是。就讲因为足久嘛，无享受着这种感觉啊，所以就是讲。
渐渐就无遐侪人叫我来送。而且因为是讲外送这个物件，其实因为平台伊嘛是有抽成的关系，所以就讲用平台叫的餐会比阮伫个现场食的价钱会较贵。对，所以就讲既然无这个需要的话，我就家己出去外口买，出去外口食就好啊。对。有影啦吼，所以咱讲3级降2级，但是足侪人拢已经投入去啊吼，亲像咱头先讲，领队也是讲吼导游，也是讲练身房的这个员工拢总投入的时阵，恁的这个吼生活上，也是讲接单上、工课上，拢总会受影响啦吼。所以咱嘛看到讲。虽然伫咧疫情期间吼订单吼是增加的吼，但是咱讲吼，即回嘛是受到这个降2级，未来啦吼，可能若是疫情搁较松透的这个时阵，可能恁的这个咱讲接单量会搁较少啦吼。另外咱讲吼，平均1点钟内底接2单吼，真正即阵的这个上加工资嘛超过这个150块啦吼，安尼已经无够啦吼。所以为着要抢单也是吼，恁可能有一寡这个撇步啦吼。另外这个部分就是讲吼。恁所谈的吼，即阵的时阵报税嘛，拄着一寡扣税这个问题啦吼。这咱等下再好好讲啊。先来请教这个教授啦，头拄啦，咱嘛讲着吼，这个头家辛劳的这个关系啦吼。即阵出代志的时阵，才要来认定讲因是可能有头家辛劳的关系，还是无啦吼。这嘛是讲劳动部伫咧修法伫咱下底头拄来私底下先讲的时阵，有讲一个累劳工的这个概念吼。但是伫台湾遮，虽然工会遮有要杀即地，但是有一寡可能即个咱讲爱有路的所在，咱爱先讲好明，无真正后摆算长，佫是因的权益。最后外送员的工课，这个自封哦，一开始咱台湾有的是大部分拢是雇佣的关系啦，就是讲头家辛劳的关系。但是后来出代志了因像讲迄个交通事故，因来赔偿介济。所以慢慢因就将这个负担要甲放互这个劳工，所以对这个雇佣头家辛劳的关系改变做这个承揽的关系，这个包工啦还是讲变做合作的关系啦。是我感觉讲这其实。平常时唔通讲为灾害发生的时再来认定啦应该是一开始的时你就爱去控制对这个外送员的这个企业的关系其实我认为讲应该爱去比例安怎呢？就是讲。这个保险公司的保险员政府经济部啦伊有发一个企业的还本，就是讲恁这个业务员，因为业务员嘛是伫外口咧走来走去嘛。伊这个甲头家甲迄个保险公司中间的这个企业一定要照这个还本来行。其实劳动部伊应该会当去伸手来做这个功夫啦吼，这个外送员甲伊这个自封中间的关系，伫平常时的时嘛是拢照这个。你照这个时伊迄个这个时间的保障，这个薪水伊就会当得到法律的保障嘛。安尼是外送员就唔免讲为着要拼较济收入，拼较济单，伊就撞来撞去，就比较较容易发生这车祸啦。所以政府啦，我感觉讲伫这个事件内底这个政府伊有一定的责任应该爱负担啦。有影，尤其咱看到讲事故，敢若6、7月啦一个人死亡312个人受伤啦所以到底是这个无失头的这个关系，还是讲这个头家辛劳的关系，都真重要但是徛伫工会立场因为咱讲做外送平台还是外送员本身，伊就是头早这个佩勇所讲的，我有一个自由心但是真正拄到，比如讲劳动权益的时阵，也是我真正发生事故的时阵，我这个要安怎选？我自由业，还是过去讲我是互请的这个身份，都差真济啊。阮即摆是有伫甲政府、甲学者嘛有一寡讨论，讲希望会当做修法的部分，看会当设一个平台专法，还是讲用对劳工的方式来做未来修法的方式安尼。
但是这拢爱搁较长的讨论啦。OK。较近的，就是讲即摆台北市政府已经有外送平台的自治条例，已经有保障阮外送员。有死亡300万，医疗3万块，甲一工带伊1000块的保障，基本保障啦。虽然讲无介济，我嘛希望讲台北市政府会当甲迄自治条例搁收较悬的。但是这已经有一寡基本的啊。有一寡基本的了，我嘛希望讲会当搁较好的，搁较好的，对，搁较好的。先有啊，再过来求较好的啦。其实咱头拄也讲到吼，头家信赖关系也是好，也是讲这个毛石头的这个部分也好啦。其实这个配用过去吼嘛，做过无共平台。其实这个拍契约这个方式，也是讲认定的这个方式嘛无共款吼。先甲咱说明一下，你即阵的外送平台甲过去的外送平台，这个过去的前差无？其实我进前我走扶贫台的时阵，应该是2档我进前的代志啊。因为我迄阵走的时阵，伊一大个是70块，嘿，因为今嘛变成是讲伊有迄个浮动的机制嘛，所以变讲平均起来话，差不多一单嘛，差不多30-40块。对，所以就讲你若像安尼2档以后的，已经薪水就差1倍啊。对，就变做像 Uber Eats 伊嘛是安尼，伊迄个时阵我开始走的时，伊平均差不多一单差不多嘛是有60几块。即摆的话上少，我有接过差不多卖30几块啦。30几块一单。对，嘛是减一倍。还阁8楼梯。对，还阁8楼梯，可能还爬到7楼哦。是。对，所以就是讲这些，我感觉伊按一阵到今嘛，我感觉差上济就是薪水的部分。过来就是因为就像多多有讲到，就是因为。变成讲我可能一工我可能，例如讲我走8点钟，我才会当拍入我差不多一个月差不多会使的薪水。我就是因为安尼，所以变成讲我可能加走1倍的时间，我较有法度去拍平我所理想的钱安尼。所以就变成讲，其实阮外送其实嘛是。真辛苦嘛，毋是像讲大，就是感觉讲哦，你拢趁800趁足济啊，一个月轻松啊做10几万啊。迄是平台啦吼，平台趁800，外送员其实拢是艰苦底啦吼。头拄仔咱讲吼，伫咧疫情期间，有诶讲吼，即个大楼头前伊送吼，即个桌仔互你收啦吼，但是有诶人就是坚持要爱你送开伊诶即个门卡口啦吼，这恁就受一寡吼确诊诶即个风险伫。虽然讲无接受啊，你甲物件放伫外口，但是爬去总受一寡即个风险伫诶吼。另外咱嘛讲到吼，头拄仔讲到吼，一单过去70块，即阵减一半啦吼。所以真正，咱讲即个外送平台，真正是一个买空卖空吼，真正吼使用诶拢是吼，就是甲恁遮吵到要死啦，还是讲北社吼，咱讲即个北社甲吼无一底有诶吼，拢互因趁去啦吼。但是咱讲到外送。这个机制也好，也是讲伊安怎计算伊这个计数，其实爱搁较透明吼。计数请教教授，你安怎看咧？本来工资啦伊是伫市场的机制下由劳资双方来协议啦。是。但是问题就是讲，你若准讲无甲放入去法律的保障内底时，你个人的劳工甲头家要去协商，根本是无可能的代志。变做头家讲偌济，你就是偌济嘛。是。尤其咱台湾这个劳工组成的工会无够这个力量，挺好来保护这个劳工。所以你若准讲，虽然即摆有介济讲咱欧洲啦、德国啦，因拢有迄个类劳工迄个机制，但是这个机制是毋是会当下入来咱台湾这都爱考虑讲咱台湾的工会是毋是有够迄力量来保护这些劳工啦所以工资这个问题其实咱都爱想，就是讲你即摆头家伊甲迄工资降低嘛另外一个就是讲，即摆竞争者增加啦。因为这疫情的时阵有介济公司已经是活袂落啊，所以就裁员嘛。是。这裁员的时，这落来这劳工伊可能感觉讲外送自由自在安尼袂歹啦。但是这竞争增加的时，伊为着要摕较侪单，爱扭长迄个时间，扭长这个时间的是对劳工的身躯影响对整个的这个社会你搁
搁再讲就讲，这个外送的时代，在疫情的时阵啊，这风险是真济啦。吼，你送入去内底是咱虽然有挂口罩但是对方无挂口罩，你也唔知影讲，甚至较凄惨的就是讲，伊是居家隔离，你哪会知？去拄着就真麻烦。所以这点在疫情的时这头家应该为着因的这个外送员爱有十足的保护啦。是敢若这口罩无够，我感觉讲，你若送入去甲厝邻的时，你上无你马上互一个护目镜，还是讲这个面罩？这可能是应该你爱传对无？公司无互恁对无？即伫咧拍疫苗的时阵，有一间病台是有互阮一个护目镜啦。看病台就对啊，嘛毋是讲这个标准的配备，就是讲我即阵疫情期间，我就是真正恁爱搁入去，所以我公司就发互你这无啦吼。但是迄当阵，恁去申请这个病台时阵，就加了一个这个箱仔尔。对，箱仔甲衫。OK， 所以咱讲这个疫情期间，其实这个病台业者爱想较济啦吼。但是咱讲到注意苗迄当阵嘛，毋是全台湾的，咱讲所谓外送员拢做会到，敢若台北市有新北市有尔。对，台北市、新北市、基隆市、甲桃园市，北北基桃安尼，即几个所在才有。迄嘛是伫阮工会争取以下，才有裁调讲吼，中央愿意互阮优先来注射疫苗。是，所以咱讲，这个部分啊，其实搁想较头的，毋是干那工会尔，这个外送平台业者其实家己爱担的责任。也比恁搁较重哦，是毋是？伫咧疫情期间安尼吼，所以咱看到讲这个部分吼，好来去讨论吼。头仔这个教授讲到吼，这个外送的这个机制吼，平台安怎去算这个计数吼？其实咱讲平台即阵嘛，毋是干那两间来去做竞争啦吼。即阵还有另外一个平台嘛造出来吼，伊安怎来算计数？除了两大的平台以外，还有一间，目前还有一间叫卡特威的平台。伊是做迄名店的，较定位较无共款啦，所以讲伊人客订的金额、主文的金额嘛，小可较悬一点嘛，可能拢有1000块以上。伊个计算方法是照客人车的车主来甲咱做计算，不管你是驶车还是做骑机车，伊拢是做客人车车主来做计算。是，所以咱讲吼，这可能未来咱会当。含资方也是讲平台业者来画拍来看的时阵，这个部分咱会使甲伊藏入去，是毋是安尼？是啊，我是感觉讲应该来做争取。我是感觉讲不管安怎，一定要有一个下限，袂当讲无限制，一直落地，一直压落地，一直压落地。对啊，有一个上低标准了，那你要敢若浮动，我感觉拢会当参详。OK。但是迄上低袂当拍互破。袂当拍互破啦吼。但是咱嘛讲到，哇，即阵这个咱讲 discount 吼，伫咧平台遮拍甲真清，真要写计数啦吼。所以咱看到讲，哇，你买300度，你100免钱，但是安尼算长的其实是外送员吼，继续请到配用。你安尼看讲，这个平台吼，其实拢是北下恁吼，去回馈予这个消费者，敢是安尼？其实应该是安尼讲，其实有一寡声明来讲，确实是安尼无毋对啦。因为公司一定爱趁钱嘛，重要是讲伊咧店家遐已经有抽成，是，搁所来就是迄个人客遐，重要是因为伊为着要爱人客，就是爱叫物件嘛，变做讲伊可能店家遐会抽成，伊可能就会甲你加一点嘛，可能讲甲你加就几拍安尼，是讲今日正常我有看过一个讲，若是讲我店家今日我无爱接这张单，伊嘛是会有伊的处罚的一个机制，是，对，所以就是轮流阮外送员嘛，因为伊外送员足济，伊毋惊无嘛，所以你无爱做，佫有足济人来做，所以我毋惊无人帮我送单啊，对，所以就变做讲。我今日不光因为伊有当时伊就会调工，我的观察是安尼，有当时伊会调工讲我今日可能某一个地区，我可能迄个伊的倍率，还是讲伊的浮动的迄个金额，就可能无伊啊。那伊去观察一下，讲敢有司机来反映这个代志，讲大着00走反正就无法度加减嘛，因为即马。嘛无法度讲有一寡兼职啊，讲无法度讲随转去食头路还是安那，所以讲平安无忙继续做，平安无忙就继续做安尼，所以有当时会有发现安尼的一个迹象，对，所以就是伊就是因为就像拄仔讲的，因为我说无险哪讲？
就是不无法度继续来去接单的嘛？毋是，应该是讲伊的司机足济，所以伊嘛毋惊无人来送。OK。对，所以伊就是一直压地迄个计数。就是伊共款啦吼，就是我控制权力吼，落去手头吼，啊我监督力嘛是落去手头啦吼，啊我下底佫有遮尔济啦吼，啊这个过去咱工课场共款的，这就是比例吼，咱讲这个道路小正啦，还是讲小精安尼，这个部分，啊伫咧外送平台嘛是安尼情形的，教授。我感觉吼，这个平台业者吼，伊真正伫咱台湾吼，伊做一个头家吼，应该思考啦吼。你互这员工吼，时间遮长吼来送货吼，伊一定会忝嘛。伊忝的是伊发生车祸，还是讲伊的这个服务的品质拢会受到影响。啊，你一间公司吼要建立伊的迄个信用吼，真困难。但是你要毁坏这个信用啊，真紧啊，所以你若准讲干那为着要趁钱，将你的员工当作机器安尼来操作吼。咱人是肉体啦，毋是机器，讲会当24点钟安尼落胖啦。所以做这个平台这个资方哦，应该了解这个代志。但是即摆有一个吼，真无好的，就是讲，我一直感觉讲，你政府机关尤其劳动部吼，伊想要雪上加霜啦，就是讲。伫这个时阵疫情的期间吼，伊甲这个物流的业者也好啦，甲这平台外送的业者也好啊，讲哦，恁会当互劳工吼，一直加班，落拢无受到控制吼。是。这点真正有需要讨论的所在。有影吼，劳动部到底伫咧疫情期间是毋是吼，这个新队友还是这个猪队友吼、猪队友吼，其实大家拢有咧讨论吼，但是咱嘛毋望劳动部好好来照顾到咱讲吼上软迄地就是劳工啦吼。有影，咱嘛讲到这个劳工吼，真正过去趁钱吼，大家想讲哇，因安尼接单会当趁10几万，但是因拢是用因的货官去趁出来，真正拢是艰苦钱啦吼。啊，另外咱嘛讲到吼，即阵可能 Uber 啦吼，即阵变做是境内的这个公司啊，伊就爱纳税吼。啊，即只咱会当看到讲吼，外送竟然吼，互列做是其他吼。这个收入的这个来源，报税时阵无法度吼适用到这个薪资扣除额啦吼，来先到配合啦吼，这对你的影响是啥物？因为薪资的扣除额差不多一年一档差不多是20万。OK。阮若因为安尼互扣掉，阮因为讲平台无甲阮报薪资，啊，佫无若报着其他的收入了，阮可能一个月一年可能爱加纳差不多1万块。1万。对 ，OK， 1万吼，加足侪，加足侪啦。另外，咱讲吼，这报税可能你进前趁的，嘛是搁爱补税补转去。对啊，因为 Uber 今年变境内公司了，啊，阮的税关机关就开始为顶几年开始做查税，做查税动作，查税毋若查公司嘛，另外送员照对恁查落去。是。所以以后阮可能搁会收到。税关机关的补税通知，哇，这个人对阮来讲，实在是非常的无才调接受啊。就是过去趁的拢搁行转去啦。对。有影咱搁继续增高费用啦吼，亲像安尼这状况，你的这个观察吼，你过去做过吼其他公司甲即阵啊，另外搁纳税啊吼，你敢会想讲哇，这个行业我会继续做落去，还是讲人生的这个规划上，伊敢若是一个吼 part time 的，毋是这个长途的这个工课咧？因为其实若是讲按照疫情的情形来讲的话，其实伊就是变做是讲我若是拍拼做，我就一定会有收入啊毋对，啊毋过因为即摆已经变做是讲，因为外送员拢有一个就是咧讲生笑话，讲我即摆是 Q 角的外送员。Q 角。对，因为阮就是一单就几十箍。哦。对啊。真正是跟角角安尼 Q 啦。对，啊我刚才伫遐风吹日头晒安尼，啊我落雨搁迄落。所以我感觉即马即个情形看起来，讲若是讲平台嘛是搁要继续安尼去外送员的话，其实以后应该是无法度搁，就是就是用 part time 来做啊啦，即马真正无法度。但是安尼嘛是搁回过头吼，这流动性应该会真悬真大啦吼。啊，但是就亲像讲有真侪行业来讲，伊就讲哇，你无要做，真侪人想要入来啦吼，拢有即种心态。但是咱讲吼，这个政府劳动部还是讲平台业者，拢爱看到即个情形吼。另外咱都有讲到吼，
伫咧中秋吼送礼一只吼，真正拢已经塌车啦吼。你若是无前2礼拜，你可能这礼盒已经送袂到吼。但是伫咧这个情形之下，疫情搁有这个吼过节，咱看到讲迄个5日节的时阵嘛是共款，迄当阵2大吼这个平台吼咧做物流的，伊就讲哇，我加温的无要送吼，真正是送袂赴啦吼。啊，这嘛是吼，咱讲。业者趁800啊，但是升等是啥？升等就是在送会员吼。咱嘛另外一个报道，先做来看。透早7点半，提配员等的就已经顿卡上班，准备要开始无用的这一天。城委会拿内底，领前一暗已经送去站所的货，扫落来照伊配送的路线，一箱一箱搬去了货车顶。这一天，等的爱送的货有100多件，伫站所分货、换货，一直到送货，逐工拢若像甲时间伫走表共款。联络客户，甲车停好，落车送货，才阁赶紧上车。出门才半点钟尔，汗已经流甲连喙暗都淡糊糊。差不多1点多快2点的时候啊，还要再冲回站所，然后拿那个当日券，然后再继续送。大概几点才能吃饭？中午就不吃了。啊，可是这样不会累吗？我是成习惯了啦，可是有时候其实要吃还是可以啊，就是压缩到时间。是没有时间吃哦。时间很赶。工时甲压力是愈来愈大，不过提配员的薪水却拢无增加。以共一个员工的薪水单来看，去年11月份甲今年6月份，伫3级警戒期间，加班费看落是差不多拢共款，算起来领到的总金额拢是38000外。宅配通的话，大概只有5、6千块。那家里大龙或者是大龙或者是新竹物流，也大概就是只有5、6千块。那只有统一速达是发超过1万块的。伫3级警戒期间，全台湾敢若有桃园市甲台湾提配通开出一张罚单，原因是延长工时却无按规定加发薪水。记者综合报道。哦，有影啦，阁是咱讲吼，这个业者趁800，啊，咱讲省顿的拢是遮送货人吼。咱即阵要来邀请到成都工会分会理事长杨正义吼，理事长你好。你好。是吼，理事长先甲你讲吼，辛苦啦吼，尤其吼这个中秋节吼，恁工会这个所有的这个员工应该送货真正送甲真忝对无？是，足忝。足忝的吼。因为逐工吼，因这安尼。来，最早去抄到下暗啦，基本上暂时疫情状况之下，会物流因为阮的包裹量基本上，咱暂时中秋来的时，做愈来愈济吼，基本上是共款，兼迄个疫情期间有加无减啦。其实吼，你做这个物流业吼，已经高档的这个时间啦吼。你比较过去甲即阵吼，咱讲虽然这个吼件数吼增加，但是咧即阵安怎吼？看讲啊，这个头家辛劳吼，这个关系，头家敢真正对恁介好，还是讲愈来愈剥削咧？剥削应该是讲，阮的薪资结构，有的公司一直长期以来拢无改变过。啊，对阮物流业来讲，你薪资要管，你就是倒，你一定要有去倒。你要去送货，你要去收货，变成讲你要赚偌济钱，基本上就是你要靠你家己的双手，用你的时间，用你的体力，来换出来。因为阮的底薪的部分来讲，基本上你若讲单纯干那看底薪，基本上伊是连基本薪资都无够的啊。所以你为着你要加赚多钱，你就是要用长时间、长劳力。来咧换取，安尼基本上公司伊无改变，相对对阮来讲，阮就是用剥削的一个劳工啊。是，我今日一直咧想讲吼，
头拄啊，咱遮吼嘛有这个外送员的吼，这个代表啦吼。其实讲外送员一个月日吼，若是真正较拼吼，这个一日超这个10几点钟吼，会当赚15万至18万吼，有遮尔济吼，这个钱会当赚。但是咱讲这拢是艰苦钱，咱搁继续请教理事长啦吼。你一个月日吼，应该薪水是吼有这个底薪是固定的，但是若是讲你较拼的吼，长时间去甲这个半烂一个吼，乌演一个吼，工课去甲接起来，也是这个部分恁会当趁偌济咧？上悬啦吼。阮上悬哦，阮内底上悬，伫阮公司内底上悬，目前有听过讲将近要逼近20万的啊。20万哦，哇！所以伊的这个工时，你甲咱小说明一下，伊安怎趁？伊的工时基本上伊款啊，公司予伊的时间是7点半上班，但是做到几点下班，这咱就无遐清楚啊。但是阮相信，伊的人力调配，伊变成讲完全伊有伊的方式啊。但是变成讲，了伊这完全就是靠伊，他们讲啊，伊就是跟厝里人来斗做啊。叫厝里人来斗做。所以变过一个是个体户的概念，厝里人来斗接安尼。哦，有安尼这个状况伫咧，是，但是咱嘛看到讲吼，虽然有10几万的，有20万的，但是吼，因的这个想法也是讲吼，做法拢总无共吼。啊，伫咧疫情期间，其实吼，咱讲这个货运量真正需求增加吼，唔干那是咱讲吼南北安尼送吼，啊，其实这全球嘛是安尼送吼。但是咱讲伫咧未来吼，可能这个物流的这个部分会哪来哪重要哦。另外，咱嘛讲到工会者嘛有人数就讲。这个人力一定爱保护充足啦吼，所以头拄来讲有这个趁20万呢，其实就是用伊的这个吼家己去趁啊，但是实体上人力上的这个大问题，咱阁先请教教授啦吼。人力上因就是有遮的人就好啦吼，但是讲哇，我的这个案件吼增加，但是我人力我就是袂保，因为我一个人力我该负担伊未来退休啦、等等遮的这个吼福利啦吼，拢总爱按算在内啊，但是对因来讲真正是剥削。当然，资方吼，伊为着就是要趁钱嘛，要趁钱时，这个人事成本吼愈加愈好啦。啊，但是吼，这个疫情的时代内底吼，唔是讲干那咱台湾有发生这个问题，你像讲日本还是其他欧洲的国家，大家拢共款。啊，别个国家是安怎处理的？吼，你物流的业者吼，因为一当分做2部分啦，一部分就是理会的人，就是这个因这个中心，哦，啊，一个就是外送这个部分。啊，伊从日本来讲吼，伊这个理会的部分哦，伊就尽量吼用机器来代替人工吼，啊，所以这个工作时间就免休假长啦吼。啊，这个送货这吼，日本因为因法律的要求较严格啦，所以有当时长途的时候，伊一台车出去一定要有2个驾驶。哦，所以讲，对，或者一定的时间就爱换人啦。但这点吼，其实咱台湾，咱你若讲法律，其实我有规定啦，就是讲一日8点钟，佮加班哦，绝对袂当超过12点钟。但是实际上是毋是安尼在做哦？是毋是有讲啊时间到啊，你先拍卡啦？过来啊，所以这做劳动检查的时候，就爱去看卖，讲说啥怎会当摕到1个月，当摕到20万？啊，伊的时间到底有偌长？吼啊，当然这大多有讲，就是讲啊，无拿迄个包石头共款啦吼，啊，厝里的人做伙来做安尼啊，所以伊薪水会悬。但是你若准讲真正吼，劳动检查会当严格的时吼，加减会当去控制啦。啊，但是佫讲一点就是讲。准讲有检查出来吼，咱的罚金吼罚真少啦。你像第一遍抓到2万块，啊，你2万块对遐物流业者来讲，我当然要加送安尼吼。我互劳工做较济，啊，我赚到啊就比2万块较济嘛，所以。我有感觉讲像这吼，应该安怎呢？今日检查，后礼拜去甲你检查，后礼拜去检查，吼。逐个礼拜抄就对啦。对，应该安尼去迄落啦吼。啊，无为着吼，这个台湾的这个物流的业者，劳工的身体健康，还是讲外送员共款啦。这拢是咱台湾的资本啦。吼，啊，你袂当甲人吼安尼做机器来抄啊。有影，虽然咱的这个劳基法有规定，但是吼。
伊当时叫你吼讲哇，这2点钟我就讲你爱休困，啊，但是吼这2点钟后你搁继续，还是讲真正这个下班时间吼是定在这个某一个这个时间，你超过我是干那算你1点钟的这个加班，拢总吼可能是这个咱讲这个资方者吼真够上空上芳啦，安尼弄这个法。啊，另外咱讲到吼，这个违规的这个情形，咱自这102年到110年啦吼，这个9月这个时阵吼，咱看来讲去吼违反劳基法的这个情形吼，大概有几件吼，这个吼，这间有54件吼，新德物流有33件吼，啊，另外这间有35件吼，另外这间是26件啦吼，啊，有的吼违反上济吼是啥物咧？咱讲延长工时吼，无依照规定互人工资吼，这是上大项的吼。继续，咱搁请教理事长啦吼。咱头段嘛讲着吼，互你这个时间吼，也是讲这个资方吼，就是甲你讲规定哦，你有2点钟中昼休困的时间，啊，你要休不爱休吼，在你啦吼。但是这2点钟我就无甲你算薪水，有安尼情形。另外就是讲，我可能5点6点吼，可能这个交通时间量较大的时阵，我就叫你先停一下卖送吼，因为你伫这个时间你嘛无法度送真济货，但是6点以后。这个时间吼，本地你要下班啊，7点的时阵到8点，各1点钟的这个加班时间，资方拢甲你算甲准啦吼。你安怎看这个部分呢？啊，就头家人，就完全就是无想到劳工啊，伊就是敢若算着伊的成本尔。这个部分就足无合理个啊。伫阮这个物流界，伫阮送货路程当中，2点钟中昼休困时间是咩啊休困？2点钟休困时间，这毋是20年前的社会时代呢。正是伫21世纪中昼，伫咧湘北市内讲，你2点钟叫阮休困，啊，阮爱赶路，即马搁有我其他的平台，出中昼爱到，下晡爱到货量，阮爱赶好路，来提这货量，等等的，这2点钟是无才着休困的啊。啊，你讲着下晡迄个5点以后，迄个1点钟休困时间。啊，迄个休困时间车辆毋济，敢讲阮毋免共款游玩，啊，搁咧手捧行倒路，可能爱倒来公司，也是讲要去别个所在，搁完成咱今日爱完成的工作嘛。阮游玩是拢手放咧行倒路顶，啊，搁咧塞车的啦，毋是规定迄个时间，阮无法度休，是阮无才调休困。阮嘛想要休困者，但是阮就是无法度休困。为虾米？因为时间超过以后加班费，阮该申请，无申请就固定1点钟。安尼当然，阮大家嘛想要紧甲紧甲完成，敢毋是咧？是啦吼，所以真正无奈啦吼，这个资方就是安尼定这个游戏规则。但是咱讲即阵工会吼嘛，就是真正爱团结起来，你嘛有真济吼，这个其他的这个工会做伙来联署吼，啊呼吁讲资方你就是爱保人力也好，还是讲甲咱的这个劳动条件吼，用较较正吼，你安怎看即块咧？当然啊，是希望讲工会的力量会当渐渐改变咱劳资双方的一寡优势规则啦，会当互较灵性的、较合理的。安尼今仔日双方基本上咧面对这份头路的时阵，伊心肝头咧做物，才会较快活小可。较袂遐济讲感觉讲，啊我永远拢是互头家咧甲阮压迫，咧甲阮压缩阮的时间，啊就固定要阮遐若超过就无法度心肝头，安尼感觉就较无遐好啦。是。另外啦吼，咱嘛讲到吼，即阵即个物流业吼，即个过去即个股票大起啦吼，因为疫情的即个需求啦吼。啊，另外咱嘛讲到北市就是恁，啊，咱讲即个薪水上吼，伫咧疫情之间，到底是有加趁偌济，还是讲啊，其实差不多咧？加趁偌济哦？阮这个有分啊，你业绩爱超过，你才会加趁啊。啊，未超过的人，伊有缘就是有缘领的薪水，就敢若公务人员。所以你讲的，因讲有加趁，因嘛是无加啊。因有缘领薪水，有缘加，你拄则所讲出来38000几4万，迄个卡头有缘嘛是伫遐尔。是。但是有法度像我拄则讲的，领20万迄种的，哦，领超过4万块以上遐个人，伊是有趁较济啊。但是相对的，伊下班的时间就是换。OK。7点以后，7点会当下班，但是敢有可能讲伫疫情迄段时间，伊就7点下班嘛？无可能啊！为虾米？因为阮派出去的货，就是今日希望拢会当每一件，拢会当送到恁每一个消费者的手头，送到恁厝里，顶甲恁送互恁。为虾米？今日阮若无送掉，明仔载搁来接来的时阵，阮一台3吨半，伊的空间就是遐大。是。看到遐济货，迄是一种压力，迄是一种压力。对阮来讲，阮就是今日要甲物件紧交互恁平平安安、水水啊，送到恁府上安尼尔啊。有影。
真正介辛苦吼，透过即个正义兄安尼讲吼，其实咱讲真正想到吼，人送的即个包裹的时阵吼，咱真正爱感谢所有的吼，即个送货即个人员吼。头拄啊，咱若是无讲吼，真正毋知人啊吼，哇，送货人遮尔艰苦，2点钟的时间手要放伫handle路头顶啦吼。虽然伊讲迄朱峰讲迄是休困的即个时间吼，另外就是讲哇。工资也是讲吼，真正无受到疫情量吼送较济啊来增加吼，差不多拢是即个4D啊加即个薪水啦吼。啊，除咧法的头顶吼，其实咱讲上重啊吼，咱的法拢有规定啦吼。1点钟啊，一工内底你就当袂当超过偌济点钟啦吼。啊，咱嘛有足济即个事故即灾害，但是咱头拄嘛讲着，法的即个部分真正介少啦吼，2万至100万吼。我逐礼拜抄吼，可能较有即个吼。即个珠峰较会惊啦吼，啊头拄啊，咱讲到，亲像即个handle路吼，佮换掉即个部分，其实咱嘛爱家算在内咧，尤其咱看到讲过去咱咧讨论即个游览车事故的即个时阵，咱嘛是家吼，即个handle路换的时间嘛算伫在内，啊因吼做物流业吼，即个送货人员，应该适用着安尼即个咱讲工课，还是讲劳基法的即个规定咧。其实这个交通部吼，以早以来就是讲你赛车的人啊吼，这个handle路无等的时吼，拢是算休困时间啦。OK。但是有问题就讲有当时啊handle路无等，还是讲你车无叮当，但是你的驾驶袂使离开这个车。是啊。啊，所以这嘛是算讲一个这迄个待命时间。哦，你都爱到这个一定的所在啊，你袂当离开，袂当自由的利用，迄毋是真正的休困的时间。啊，一个真正最歹就是讲，劳基法32条第4项吼，有讲啊天灾事变还是突发事件的时候，头家会当直接命令劳工来加班，哦，伊毋免经过工会同意啦，啊，毋免经过这个劳工的同意啦。但是我感觉吼，最近疫情的时阵啊，劳动部伊就宣布讲吼，这个物流的业者啦，等等吼，因是属于这个天灾事变突发事件啦。是。但是我感觉这是。有一点无太好，就是讲吼，这个所谓的天灾事变突发事件吼，伊应该是讲你这个行业啊，你特殊发生这个问题，吼啊别人无，干那你有，吼啊你这是就国务长爱互你较长的时间，但是你若总讲这是大个行业，大家拢一体拢有。拄到这个问题，你讲商业、服务业，还是讲工厂的劳工，拢嘛疫情这拢是天灾事变突发事件。啊，啥哪这个物流的业者，因会当劳动部来发命令讲啊，你这物流的业者头家会当无限制互劳工来加班。我感觉这是无啥道理的。有影，尤其迄当阵吼，劳动部竟然佮放宽咱讲的这休一工吼，7工啊休1工这规定，甲放宽，另外缩短吼，因讲这个物流业者、冲突业者吼轮班的这个时间吼。继续，咱过来请教吼理事长啦吼。咱讲劳动部吼，到底是新队友还是这个猪队友啦吼？伫遮咱看现哈，你安怎看咧？来，理事长。这个放宽7工休1工这个部分，真正讲这是一个，对阮劳工来讲，这个都无好一种规定啊。为什么？因为阮原则就已经咧跟公司这个部分一直咧争取的这个休困时间也好，还是加班的时间啊。你即马说因为这个法规，你跳过工会的同意权啊，怎啊？上届话你嘛至少问看讲，人员工、劳工伊愿意来加班，无要加班嘛？是。我直接继续计来管呢，安尼人权咧对，对不对？啊，我劳工敢也愿意来，还是啥？是。伊一礼拜做6工无够，该做7工、8工、9工，甚至2礼拜、3礼拜拢卖休，啊，这咪强迫？你这等于就是咧注重咱这企业内底迄个压迫劳工的，安尼才会对。所以，阮也是感觉讲，伊即个物件嘛，袂当遮尔啊强迫性、强迫性。嘿啊，毕竟每一个人伊拢是一个独立的个体，啊，你应该尊重伊个人是毋是愿意来加班啊？虽然讲伊愿意来，但是相对的，你该互伊，你也要互伊啊。啊，但是
暂时阮看到就是你该付阮的固定的1点钟你付阮啦。啊，阮为着要加当赶钱，你其他特别当业代业啦，哦，你若申请加班，你就无啥物其他的奖金啥的，对劳工来讲，这拢无公平啊。是。感谢理事长啦吼，甲咱说明遐济吼，真正咱讲吼，介辛苦的就是恁啦吼，啊，伫咧劳动部遮，竟然吼过去吼，咱讲也咧画甲即个资方画拍拉片吼，咱就讲哦，开放啥吼，真正吼对于即个所有的劳工来讲，拢是一个算账。再次感谢吼理事长啦吼，啊，即阵咱阁讲到吼，即个部分吼，外送员也好，物流业者吼，也是讲吼，即个物流的即个外送员吼，拢真正吼介辛苦啦，业者。介袂辛苦啦吼，看起来是真正是赚饱饱啦吼。但是整个来讲，咱的这劳权也是要进步，透过这两个行业吼，也是这个专业人员，其实真正介辛苦啊。啊，伫遮嘛会当看到讲，咱的这个修法的这个部分会当安怎来去进行啦吼。啊，另外咱阁转来讲到这个外送员这个部分吼，未来也阁有真济吼，爱甲政府发来肯的。台北市即阵有新北市吼以外，还是讲台北市以外，拢也总无够啦吼。另外咧，咱就讲到吼，这个全国要一致吼，即马咱讲即个金门也好吼，平湖可能嘛有即个外送平台啊吼。啊，遮个人吼，其实嘛是讲哇，真侪人想要投入啊吼。啊，咱嘛请教即个配合啦，佮互因遮一寡建议吼，互政府建议嘛，互遮未来要入来吼，即个行业的外送员吼，一寡建议。其实即摆平台讲实在是全国拢有啊啦，连马祖其实拢有一间细间的平台已经伫内底啊，运作啊。那虽然讲平台遮侪，但是我嘛希望讲要投入的，新要投入的人爱想好清楚，就莫讲哦，我希望讲会当趁足侪，哦我来。你啊，因为大家拢若要趁侪是。靠迄足长的工时来维持伊个较悬的收入，你爱看你自在会调无？家己的心态，对，家己心态放好正，毋是讲哦，像媒体讲的啊，一个轻轻松松趁15万、18万、10万，无可能，绝对无可能的代志啦。对啊，像讲有足侪人走2工又啊，哪会遮忝？哪会遮忝？有啊，有诶，做1、2工就不爱走啊。对，有影都。做一两工，感觉讲哦，迄甲想的无共款，咱就不爱做啊。是。啊，我嘛感觉讲，即摆是较好的讲6都的政府拢有咧做修法的动作。新北市、桃园市、台中市、台南市已经拢有咧做修法的前置作业啊。啊，所以讲我嘛希望讲会当做一个全国较完整的规划。嘛无一定讲一定爱做类劳工的一寡修法，可能讲为平台专法先开始。OK。对，譬如讲甲各县市的一寡自地条例整合起来，做一个自地平台专法。我感觉这可能会较理想一点啊。是。对啊，因为即摆台北市政府嘛咧推动讲，伊真正嘛有开一个全国各县市的主管会议，讲希望讲。中央会当重视到即块，是，甲即个平台规范甲整合起来，对，叫各县市规定甲整合起来，安尼较会当讲较统一啦。莫讲中央是安尼规定，地方是安尼规定，每一个县市规定，佫有小可无共款，真歹处理。对啊，不管对外送员来讲，还是对平台业者来讲，拢无好处理。是，咱过去咧讨论讲吼，即个女性是毋是会当上即个大夜班的即个部分吼？其实有诶女性嘛是咧走外送的时阵嘛是走夜班的即个时间吼，但是咱讲这是自由的，当去选择的即个部分吼。针对着未来啦吼，对平台一寡建议吼。会当互你较好诶，还是讲对女性的外送员，若要入来即个平台，你有啥物建议咧？我是感觉就是讲希望平台以后，就是讲，因为进前拄像拄讲的，就是因为差上济就是薪水部分，因为所以我希望讲以后，就是讲公司，若是讲真正想要减薪水是安那的话，就是要有一个透明的机制。对，就是袂当讲我今日就是敢若就是用画安尼，我一张300你要送无？对，就是讲我可能讲哦，我基本是偌济，我路途偌济，然后所以偌济就去算伊的价效。是。对，毋是讲今日用画的话，佫有就是一寡就是拄拄主想讲的，就是讲有一寡女性嘛是就是走半暝啊，有当时早时就是有代志，可能就是爱伫咧厝里创啥安尼。所以就是讲希望讲各位女性的外送员司机就是讲希望大家出门在外就是爱好好保护家己啊，因为之前嘛是有拄着一寡较变态的。
就是穿就是较暴露的，对，啊，就是加上阮女性的外送员对，啊，所以讲大家保护家己，啊，迄个行车记录器就挂安尼。其实这业者上嘛有带责任吼，若是拄着，亲像讲人客吼对着外送员安尼啦吼，咱继续请教教授。我讲吼，这咱会当对3方面来看啦吼，就是讲劳工的部分，啊业者的部分，啊加政府的部分啦吼。啊劳工吼的部分就是讲这是这个疫情的时代吼，有真侪劳工吼，伊正常的工课无啊嘛，伊就爱走入来这个工课。但是吼，劳工家己本身就是咱亲像大拄啊有讲过，就是讲你家己是毋是会堪你做这个工课吼啊？你家己的保护这拢爱想好啦吼。啊，第二就是讲业者的部分吼，你爱知影讲吼，你伫台湾要永续经营的时候，你就爱有正常的这个劳资的关系，正常的这个袂当讲啊，为着要趁钱啊来逼迫这个劳工吼，安尼早晚拢会出问题。但是我一个想法啊，就是讲咱的工会也好啦，吼外送员也好吼，是毋是会当大家来投票讲吼，这间公司是好的。啊，这间公司是歹的，啊，你甲传出去 ，OK， 吼，互这媒体知影，媒体咧报道的时候，啊，我嘛加减有吼，迄个业者有一压力啦，吼，安尼是毋是有嘛是一种想法啦？啊，对政府来讲啦，吼，其实政府我有做啦，你像外送员吼，因就特别讲疫苗，我都。第一剂我第二剂也袂拍咧，但是迄个外送员因的确有受到帮忙照顾啦吼，这点是政府爱甲政府鼓励的所在啦。但是吼，这个对于外送员的整体伊的劳动条件的保护，哦，这应该搁加一寡功夫。是有影啦吼，感谢所有来宾，嘛感谢乡乡美食馆，咱再会，感谢大家。